每年新春佳节，人人都到林村许愿树抛宝蝶祈福，祈求来年事事顺境。今年2024年六三二又开啦，今年又带大家入林村许愿树行大运。新界特别巴士路线六三二由九巴营办，来往大埔墟站及林村许愿树，途经港铁太和站及吐露港公路。此路线于2012年1月23日获独立编号为六三二。六三二前身绿色 K 线特别短途班次，来往大埔墟铁路站及林村许愿树。2012年1月23日，为改善林村许愿树一带于农历新年期间的交通挤塞问题，六三二改经吐露港公路与大埔太和路往返林锦公路交汇处及宝雅路。2024年农历新年，六三二服务时间为2月10至13、17及18日，年初1至4、8至9。由大埔墟站开出，上午8点至下午5点30分。由林村许愿树开出，9点30分至下午7点。2月14至16、19至24日，年初5至7、10至15。由大埔墟站开出，8点30分至下午5点30分。由林村许愿树开出，9点30分至下午6点30分。好啦，准备上车，睇下呢架车有几快啦。咁快就嚟到林村许愿树啦，林村许愿树位于香港新界大埔林村中的放马虎村。林村许愿树是两棵大榕树，两树被林村村民视为神灵，并在其根部燃点香蜡烛冥想祈福许愿，称为香仔树。后来人们还制作宝蝶，把姓名、出生年月日及愿望写在宝蝶上，再附上百解符、贵人指引及绿马衣等，并将其系上宠物。早年用石头，之后已改用橙，然后在诚心心拜后向树许愿后，便将其抛上树干，不跌下来者代表愿望可成真。跑宝蝶许愿是道教流传的一种习俗。大埔放马虎村的村民在农历新年到天后庙供奉后，向庙内的大树抛宝蝶许愿，并没有特定哪一棵树是许愿树，久而久之，村口的大榕树就成为了许愿树。
今年2024年的香港许愿节由年初一至十五举行，节目比往年更丰富，除了有新春市集、美食广场及摊位游戏外，更配合十八区日夜都纷纷活动，在年廿八至初四期间举行许愿夜市，首次出现夜光许愿宝及发光许愿树，吸客手法真是层出不穷。而今年农历新年适逢2月14情人节，大会亦增设有不少情侣打卡位呢。我们因为要拍摄影片，所以九点前就来到林村许愿树，又人很少。我们今年就特别邀请我们的会员朋友孙先生为我们挑选祝福语句及抛掷宝碟，为各位观众朋友祈福。孙先生的运气比李先生有过之而无不及呢，一次就将宝碟抛到树上了，相信今年大家都可以心想事成，步步高升了。如果大家不想来到时人头涌涌，就要早点过来了。回去了，当然是搭反632走了，竟然同一架车。咁快就回到大埔墟站啦，感谢你收看，祝各位观众新年快乐，笑容满面。